注意看，这个男人家里的桌椅都是活人做成，就连上面的吊灯也是有人举着，梳妆镜的后面也是有个人。等男人收拾好这一切准备出门时，又要从这个女人衣架中拿走公文包和衣服。而这些活人没有任何反抗，他们俗称工具人。快要迟到的男人打了一辆出租车，不料运送他的也是个大活人，背着男人在路上狂奔，甚至红绿灯的变化也是人力变化。红衣男合上衣服，绿衣男打开衣服，通行的绿灯便亮起，人力出租车带着形形色色的老板在路上奔跑。他们都是这个世界的工具人，只要你有钱，就有活人为你服务。男人来到公司门口，四个大汉自动打开大门，这便是人力自动门。男人乘坐电梯关上防护栏，缓缓向上升去。你以为这是电动的吗？不料一个大胖子在另一侧向下拉着电梯运行。男人来到公司底层，用钥匙打开衣柜，他将衣服和公文包放在里面，不料里面又是一个工具人。就在你以为他是公司老板要进入办公室时，结果只见他趴在办公室门口的地上，一个男人突然出现踩在他身上，然后将鞋底蹭了蹭，进入了办公室。原来他也只是别人的工具人。每个人来到这世上都有对应的角色，而每个人又何尝不是别人的工具人，享受服务的同时又在服务着上一层。但如果不努力，就会成为底层的工具人。而在影片的最后，那个台灯工具人再也无法忍受，摘下灯罩向远处跑去。或许他不想再做底层的工具人，只有奔跑